大家好，今天是 Amanda 和 Kenneth 的大好日子。我是 Stephanie， 是他们的婚姻监理人。首先，我代表新人和他们的家人感谢各位来参加他们的婚礼。今天的婚礼我用国语、英语还有广东话举行。大家好，今日是 Amanda 和 Kenneth 的大好日子。我是 Stephanie， 是他们的婚姻监理人。首先，我代表新人和他们的家人，多谢你们来今天参加他们的婚礼。今日的仪式会用国语、广东话和英文进行。Good afternoon, families and friends. Today we have come here to this beautiful place to celebrate the wedding of Amanda and Kenneth. My name is Stephanie, and I will be the officiant for today's ceremony. On behalf of the couple and their family, I thank you all for being here on this important day. I will be conducting the ceremony in Mandarin, Cantonese, and English.许多人都相信缘分，尤其是在爱情方面。事实上，茫茫人海，每天有多少的相遇擦肩而过，每天也有多少的匆匆擦肩而过。相遇、既然相知、相爱，最终走在一起需要很大的缘分。而缘分则把 Amanda 和 Kenneth 从不同的住在不同的国家赖在一起。今天他们决定在婚姻中一起生活，许下大家在大家的正正下许下婚姻的承诺。好多人都相信缘分，尤其是在爱情方面。缘分将 Kenneth 和 Amanda 拉在一起，他们大家都住在不同的国家，现在他们决定在婚姻中生活，在大家的见证下许下婚姻的承诺。Fate brought Amanda and Kenneth together, and now they decide to live together in marriage. Marriage is a lifetime commitment where two people can find and bring out the best of each other, and offer the opportunity for sharing and growth like no other relationship. Amanda, Kenneth, 婚姻是一生一世的承诺。在婚姻里，你们互相扶持，互相沟通和一起成长。今天不仅仅庆祝你们的大好日子，也是庆祝你们每一个人见证你们去步入他下一阶段建立自己的家庭。Today it is not only a celebration for both of them, but also a celebration for everyone here. We've come here together from near and far to celebrate the beginning of their journey together as husband and wife. 现在我请他们做出以下的法律声明。我现在请他们两个作出法律声明。I now require them either of any legal impediment to this marriage, they do now reveal the same. 我郑重声明，我不知道有任何不合法的理由。我熊婉婷不能和你辛子健结为夫妇。我郑重声明，我不知道有任何不合法理由我辛子健不能和你熊婉婷结为夫妇。我们现在可以记住 ，We can continue， 我们可以继续了。现在，请你们面向对方。今日我会问佢哋，佢哋今日嚟到呢一度嘅目的系乜嘢嘢 ？I will ask them each to affirm the purpose of being here today. 熊婉婷，你是否愿意嫁辛子健回你的合法丈夫？是的，我愿意。孙子健，你是否愿意娶洪婉婷回你的合法妻子？我愿意。好，现在我请新人交换誓言。I will have Amanda and Kenneth exchange their vows for the marriage. 他们现在会交换誓词。
我请在场各位见证，我熊婉婷愿意嫁给新子健，成为我的合法丈夫。今天是我人生中最重要的日子，我很感谢站在我前方将与我度过未来每一天的丈夫。你的出现让原本毫无交集的我们有了连结，那段时间你无微不至的关心，让我们开始熟悉了彼此。我们有着特别相同的兴趣跟喜好，每一天都有分享不完的事，也习惯你就像是一直在我身边。当你决定特别过来找我的时候，我很感谢你飞到台湾然后找到了我。从那一刻我们就开始了异地恋。有人说两个人相处不是看他平时对你多好，而是要去看两个人有了争执的时候对方是怎么对待。因为近距离时差还有我们正在彼此磨合，所以伴随了蛮多的大大小小的争吵。我很感谢你每一次都很用心的去解决我们彼此之间的问题，用你的爱还有你的耐心陪伴我跟包容我。谢谢你弥补了我的缺点。一路，我要哭一下了。不是应该要哭一下吗？一路走来很不容易，你总是很辛苦的，一直想办法飞过来陪伴我。谢谢你的坚持跟执着，给我这么多的幸福。你是我遇过最善良、最温柔、最真心、最有责任感的人。未来的日子，我会换我用一生过来陪伴你，无论你是在顺境还是逆境，你的理想、你的梦想也都会成为我的梦想跟理想，我会永远支持你，给你力量。从今天开始，我也会学习当一个好妻子，让你拥有一个圆满的家，让你成为更幸福的人。我爱你。我请在场各位见证，我新子健愿意娶熊婉婷成为我的合法妻子。我很开心，很幸运，我生于这个年代，怎样我才可以认识到你？怎样我们今天才可以站在这里结为夫妻？远距离乱爱确实不容易，但是多的克制的帮助加上我们想念对方的心，我们将这些困难一一克服。我时常有一个感觉，就是我们的经历好像是别人几年的经验一样的多。每一次我们的相遇，都会有一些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但是，就是这些经历让我们的感情进步得更快。今天这一个婚礼也是一个很好的证明。我们在两个不同的地方，准备的时间只有四个月，确实是一个很大的挑战，但是我们也是做到了。从今以后，你就是我人生旅程中的另一半，是我的家人。有一句说话一直在我心上，婚姻就是 0.5 加 0.5 等于1，我会好好记得这一句话。我觉得这世上没有完美的人，但是如果我们有同一个想法，放下自己，互相扶持和依赖，追求共同目标，我们将一同努力实现梦想和理想。 I take you, Amanda Xiong, to be my wife. I will always be your very best friend, to encourage you and believe in you. Tenderly, I will hold you. Thoughtfully, I will listen to youPassionately, I will care for you. I promise to always love you with all my heart and soul. I offer you my heart and my hand, and to hold you
near as we walk together into our future and our dreams. Give and You will now give each other a ring and make promises to each other. This ring marks the beginning of a long journey together.这是我给你的信物，我承诺，从今以后，我永远在你的身边，毫无保留的爱你，尊重你，珍惜你，与你牵手一生，永不分离。 好，我现在请双方的妈妈出来，我们签名。 I will ask both mother to come forward to sign the marriage registration.
whiskey is for you to come away with me in the night. Come away with me. Amanda and Kenneth are grateful that each of you is here today. They have declared that they will live together in marriage. They make promises to each other and have symbolized it by joining hands, taking vows, and by exchange of rings. Amanda 和 Kenneth 很高兴大家来见证他们的婚姻的开始，分享他们的喜悦。今天是2019年10月24号，是你们值得纪念的日子，一周年，27号。我说了什么？是你们记得纪念的日子，在各会的见证下，他们交换戒指和做出终身的承诺。希望未来的岁月里，你们彼此珍惜，相亲相爱，牵手一生。UBC 向加拿大授权 ，by the authority vested in me by the province of British Columbia。由加拿大 BC 省政府授权，我以婚姻监理人身份。宣布 Amanda 和 Kenneth 正式成为夫妻 ，We pronounce you husband and wife， 他们正式成为合法夫妻。You may now kiss the bride， 你们可以亲吻新娘。Hello， 大家好。我少少嘢想同各位来宾讲下嘅，因为很高兴，好开心啦。今日大家嚟咁多嘅婚礼啦，很高兴大家今天来到我们的婚礼。好幸运喺呢个日子里面咧，亦都可以享受到今日咁靓嘅阳光。很幸运今天在这个聚集，也可以享受到怎么漂亮的阳光。今天我们真的很幸运。我在这里已经六年了，我在这边已经六年了。从刚刚来到的时候，人生路不熟。从刚来到的时候，就是什么都不懂。到现在在这里落地生根，到现在在这边，今天我们结婚了。是这里这么多位令到加拿大变成我家的，是在场的各位让加拿大变成我的家。你们都是我生活的一部分，你们都是我生活的一部分。今天我踏入人生另外一个阶段，今天我进入人生的另外一个阶段。很开心，好开心，大家喺度可以帮我做一个见证，很开心，各位可以在这边帮我做一个见证。相信好多朋友都是第一次见到 Amanda 嘅，相信很多朋友都是第一次看到我老婆。
因为我们都是远距离恋爱，因为我们都是远距离的恋爱。他一直都在台湾生活，他一直都在台湾生活。所以今天正式跟各位介绍我老婆 Amanda。今天介绍给大家的是 我老婆 Amanda。他不久的将来都会来到这里跟我一起生活的，他在以后也会在这边过来跟我一起生活。希望各位来宾第日在街上见到他，见到他挡塞路的话呢，跟我说一声。如果各位在街上看到我老婆的话，如果她是一个迷失了，就跟我讲一下，我会带她回家。多谢各位。Can everyone just give another toast to the newlyweds, please? Woo! Cheers! I 今日見到嚟到嘅人，我都好有感受，因為我喺六年裏邊係同你哋每一位都係有一個有我嘅回憶喺入邊。我要當然啦，我第一個要多謝我嘅係我爹哋媽咪啦。我爹哋媽咪係喺特登飛過嚟去參加我嘅婚禮，多謝爸爸媽媽。我爸爸媽媽係對我好好，俾我好多自由嘅，包括我決定嚟加拿大嘅時候，佢哋都係好支持我。咁我亦都好對唔住，我冇喺香港可以照顧到你哋。但是希望之後如果你想要過來的時候，我會好好的照顧你們的。當然這個是希望你們用你們覺得開心的一個生活方式。如果你香港一段時間 enjoy 一下，然後在加拿大 enjoy 一下，我就可以好好照顧你們。另外是也都多謝我太太的家人，也谢谢我太太的一个老婆的一个家人。我在台湾的时候，他们也是很照顾我，对我很好。虽然我们认识的时间没有很长，但是他们都是待我很好。谢谢我的另外一个妈妈，他们太太。哦，太太姐弟 ，OK， 谢谢你，谢谢你，妈妈。我也要谢谢我的一个我太太的一个姐姐跟姐夫，他们也是对我很好。另外都要多谢我有阿姨同埋姨丈嘅一家人，因为佢令到我喺度有一个可以翻屋企食饭嘅一个感觉，令到我冇一个好孤儿仔嘅感觉喺度。有时去阿姨度就是各事各节啦，可以跟他们一起吃饭，我都是很开心的。Thank you， 阿姨姨长，多谢表姐，多谢表弟，多谢表姐夫。仲有亦都要，今天这个婚礼其实真的很仓促，我们的时间不多，所以都很多谢 Enif 是我们的 wedding planner， 他是帮了我们很多。但是好像他现在不在这里，他又在这里忙，我稍后会再多谢他。OK， Thank you, Enif! Yeah, thank you so much. 那也是很多谢我的兄弟 Anson 和 Jason。人与人之间就是一个互相影响的。我很记得当日我和 Jason就是一個打波認識的，咁亦都佢我哋認識咗之後咧，佢就介紹咗 Anson 同埋 Jerry 嘅俾我識。咁而家我哋幾個一直都係好嘅朋友。我亦都好多謝佢分享佢嘅同我一齊分享嘅朋友。
亦都好開心咁認識咗你之後，亦都係見證到你亦都係同太太 Tiffany 結婚我其實嚟到呢度參加過好多婚禮嘅，每一個婚禮都令到我好感動都係令到我有信心，今日我自己結婚啦。我刚才说，就是很谢谢我的朋友。我在加拿大的时候也是参加过很多婚礼，看到他们结婚，然后也让我对我的一个结婚有一个信心下来。所以我希望嚟紧嘅日子，我哋可以互相去支持、鼓励，互相去影响，令到大家都有一个美好嘅生活。Thank you， 我嘅兄弟。之後，另外亦都要好多謝特別多謝Walter。Walter 係我嚟到呢度教咗好多嘢，佢係帶我入呢一行嘅，咁啊令到我可以喺度生活嚇，咁亦都好多謝佢教我好多嘢，好感激佢。亦都好多謝我喺度打羽毛球認識嘅很多朋友啦，包括 Ivy， 佢會成日招呼我去佢屋企開 party 啊，一起去各時各節啦，去到食完飯仲可以拎埋走啊咁樣。多謝 Ivy， 多謝你。仲有Jason 亦都係同我分享咗佢好多好好嘅朋友，而家亦都係變咗我嘅朋友啦，包括Andy 啦、Grace 啦。Jennifer, Flat, Leona, Calvin， 他們都是好的朋友，多謝你們。另外也想多謝跟我一起合作去做事的人他令到我在這裡的工作生活很愉快我們是合作無間，亦都係令到我好多工作上都好多順利嘅事情發生。亦都要喺度多謝我嘅客人，佢哋好信任我。我也要在這邊多謝我的客人，他們也是很相信我，把他們的家交給我去幫他們去改進，去裝修。所以今天他们到来，其实我很用心帮他们做事，他们也有感受，所以今天我们都变成好朋友，所以谢谢我的客人谢谢你们来到这里。So I have to thank my customer. They trust me and let me provide a service with them. So.I really thank you for them. So especially is Leanne, Alf, and Jeff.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my customer, Carlo and Alinda. Yeah, they let me renovate their kitchen, and they're happy with that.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Thank you, Yuya and Dao.Thank you so much. They let me service their home and then also his office. Thank you so much. Thanks for your trust. Thanks for coming. 希望我今日大家都好 enjoy 呢個環境。我都好多謝我太太的姊妹特登在台湾飞过来，我也谢谢我太太的一个好姐妹特意从台湾飞过来，怎么抢呀，辛苦你们谢谢你们也要谢谢我们的一个今天帮我们拍照的一个摄影师 Lin， 他也是特意过来帮我们拍照，谢谢你的时间。我要多谢，仲有就係、是，都係同我一齊認識咗好耐啊 ，Tommy 都係我啱啱嚟到嘅時候認識咗佢之後，睇住佢結婚，
亦都佢分享咗嘅朋友俾我，就係阿 Steven 同阿 Charles。咁而家我同阿 Charles 亦都係同阿 Vali 亦都係可以有時同佢去屋企度打下咏春啊咁樣。好多謝我嘅鄰居阿 Gary 同阿 Diana。我哋即係其實世界真係好細嘅。我同阿 Ivy 認識咗之後，我哋去過一個 camping。點知而家我搬咗去 Burnaby， 就同佢哋住隔兩個 block 就係咁近。啊，有時緣分嘅嘢就係咁奇妙，即係人與人之間係一個啊好互相影響嘅。还有，我要多谢我的太太的一个中学的同学，高中同学，就是伟轩跟小宝，谢谢你们到来。伟轩也是从台湾飞过来参加我们的婚礼，谢谢你。咁今日我哋呢度有酒饮啦，大家可以饮得开心啲啦。enjoy 下呢個咁靚嘅環境啦，影多啲相啦，同埋我想講下我後邊呢個字咧，都係我為咗我老婆做得好辛苦嘅，佢係特登做嚟係俾大家影相嘅，咁所以希望大家唔好浪費咗我嘅心機，或者浪費咗我老婆嘅 idea， 影多啲相。Amanda and Kenneth， 就謝謝大家今天過來，然後很多都是第一次看到，基本上應該都是，然後。以后在这边生活，就是请大家多多指教。对 ，Thank you， 多谢各位。我之前在这边有待过一小段时间，然后就谢谢我之前的一个Jenna， 对，他特别前来，所以我很开心。对，谢谢。Thank you。好，咁啊，请大家 enjoy the party。吓，招呼唔到，多谢晒，多谢晒各位嚟到。One, two, three， 祝你们甜甜蜜蜜，圆圆满满。Kenneth， 为佢食啖啦，食啖先，食啖先，食啖先。大家聽下呢首歌，覺唔覺得先至原唱呢？其實是 Kenneth 佢自己唱俾 Amanda 聽嘅。聽得出咧，係嘛？俾啲掌聲鼓勵下 Kenneth。身邊太多假人，心中太多傷痕，等不到私奔。我要將你拯救，逃離人類荒謬，就用我的雙手帶著你走，不掙扎，只緊扣，從未低頭，途經幾百萬傷口，站在我的身後，要確保你無愁沒憂，不聽閒言，讓你好就已經很足夠。 Please give a round of applause for Kenneth。So what you just heard there is actually recorded by Kenneth, by himself. You couldn't tell because it's too good, just like the original song. Woo!身边太多弊病，干扰敏感生命，不想太清醒。OK， thank you, Kenneth and Amanda.